哇塞，这才起码有2斤了，比那个大多了。商量一下嘛，再商量一下嘛。什么事嘛？能不能不要用那么长的杆子？我们钓鱼不要搞这么卷嘛。卷？如果我要考虑到卷的话，我买那么长的杆子干嘛？那你今天能不能用短一点的嘛？你都这样说了，我就给他个面子吧，直接用9米的吧。平常我都是用12米的。周长杆，我跟你讲啊，你要这么干的话，就别怪我今天对你不客气了。谁怕谁呀？到底谁怕谁呀？干就是了，我干就是了。兄弟们，我今天钓鱼算是碰到硬茬了。这个家伙呢，他一定要用9米的杆子，最短的9米啊，我只有一个8米1的小短杆儿，怎么办呢？既然玩的这么卷的话，那我只能从窝料上想办法了，兄弟们，要不然对不起我这个野钓喂鱼之王啊！啊，开整啊！今天带了老坛嫩玉米，还有鲜玉米啊，这些如果不够，车上还有一袋。兄弟们，削玉米我感觉用这个刀是最好的，哎，8刀削一个玉米，哎，这个玉米太适合挂钩了。8刀削一个玉米，削的又碎又快。一个玉米削2刀，1刀、2刀、3刀、4刀、5刀、6刀、7刀、8刀啊，全部削完了。丝滑，动响丝滑呀！先用这个老坛田鼠玉米做个底窝，如果一会儿钓不到扁鱼的话，我们还可以钓鲤鱼。啊，今天我用的鱼竿啊，8米1的红运连连，然后呢，主线3号，子线2号，浮漂呢用了一根超长的行程漂，80公分。然后呢，我现在钓的水深这钓一漂深，刚好只有1漂深，子线1.5米对折的啊。钩子用的9号的金海系，今天我们主要钓的是扁鱼啊，挂2个玉米，开始作战。大哥，你用几米的杆子？我9米，这个也是9米，哇，8米，怎么办呢？今天要打一场硬仗啊！打窝，前期呢估计要打2个小时的窝子，把这一盘窝料干完，估计才会来鱼。完了，这个9米的选手站起来了，搞了一个巨扁，大概2-3斤，我这边还没口啊，怎么办？来了，什么鱼啊？好像是鲤鱼。啊，扁鱼，小扁鱼，第一条小扁鱼啊！赶紧下货。哦，跑了，没带招网。现在走水还是真的有点严重啊！我们打窝要打提前量，至少打个1米的提前量。来了，哇，这个不小，不小，这个扁鱼不小，哇，贴水皮飞行。呀，这个更大！哇塞，这个比刚才那条还要大。手指都给塞进去啊，1斤多，差不多1斤半吧也有，好大！不要下了，来了！哇，这个不小，这个真不小。
巨扁，我的天哪！哦，这个真不小。这个老六追上了。我把那个9米的老六追上了啊！但是它钓的大，它的杆子长，钓的更大。我这个个体还没追上，只是数量上追上了。哎呀，进来吧，好嘞。哇塞，这条起码有2斤了，比刚才那上一条大多了。这一条呢，注意啊，这条吃的上钩啊，兄弟们，说明鱼浮起来了。鱼起浮后，把窝料弄碎点，中鱼几率更大。这个9米的老六它也上鱼了，啊，搁那儿摘鱼呢。我感觉碗口要来了。来了！哎，那个老六你。啊！刚才我上4条的时候，1条都没有，现在你连上4条，这是5条了吧？想不到吧？哎呀，兄弟们，一条比一条大了，这真的是上头上头！进那个钓友的窝子。请问这位钓友，你打的什么窝料？船蛙都进窝了。来了，我不得了，它是大的。谢谢石头大师。兄弟们，第5条啊！你看它这个肚子吃的跟猪一样了都。我去，来了！这条也有个小1斤呢。现在已经7点钟了啊！看我们3个多小时，接近4个小时的渔获。这2条傻扁鱼，我给你放走，你还回来？走吧，走吧。剩下的这一条呢，当然是要犒劳一下家人啊，兄弟们。那么今天8米1的杆子来了一个小逆袭啊！明天早上继续来接这个窝子啊，钓鱼的不收。我感觉明天绝对能干个几10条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啊，拜拜，明天见。